听起来好像是任何止痛药都会有它的副作用，只是它副作用在哪里而已。所以我们请的黄永祥医师来解说一下，到底它有哪些危机，我们先看一下好了。其实大家已经有概念了，就是说好像大家都知道说吃止痛药会伤肾，对不对？所以的确台湾是一个洗肾岛，我们后来统计大概有5-9% 洗肾的原因是因为你这种止痛药滥用所造成的。可是大家知道不止伤肾还伤肝，大家都知道说那些普叉等这一类乙酰氨酚之类是大概是全世界卖的最好的那个止痛药，对，安全性又好又不会伤胃，可是大家忘了它非常伤肝。它在那个美国因为这一颗药，可是它就是小孩子都可以吃的，是比起其他另外一群叫非类固醇的一些抗发炎药来讲，它是比较安全，可是它还是一个非常伤肝的。美国大概每年的10万多人次的急诊都是因为吃这颗药造成的一些肝脏衰竭来看。那我们刚刚讲自杀，英国有统计，38% 因为吃药去自杀的都是吃这颗药。大家会觉得为什么吃这颗药，这颗药不是很毒，因为它是最容易买得到，大家不管你去哪里买到都是这个药，无力管制的啦，对不对？所以它只要超过20颗，就会造成那个急性肝衰竭，开始黄疸啊、恶心、呕吐啊，不见得会死掉，可是你会很痛苦，甚至以后就长期的那个黄疸就没办法恢复。第二个，我们讲说，我们不吃伤肝好了，我们来吃这一种另外一种，我刚刚讲一大族群，包括阿司匹林啊、伊布洛芬这一类，这一类就是比较不伤肝的。可是它是伤肾跟伤我们的胃黏膜，那另外有一个，他们后来发明更先进的，有一种第二型的，它不伤胃的，不伤肾脏的。可是他后来发现有一个主意，它是伤你的心脏，它会造成你心脏血管，后来还被下架，整批下架，不能再贩售。我就举一个案例比较有趣，有一个阿公那经常就是慢退化性关节，非常痛，非常痛。那他去隔壁的骨科，刚开始是吃止痛药，吃了没效，然后就要求医生开始要打止痛针，打了没效。他后来他就去那个参加那个进香团，进香团的老一些爷爷奶奶就介绍他吃那个黑药丸，黑药丸非常有名，那一颗非常大的，吃什么药都没效，吃那个就有效。那他从此就迷上这个，然后几乎每天都要靠吃那个很大一颗黑药丸。半年之后就肠胃道出血、肾衰竭，然后送到急诊室。那后来我们讲，那黑药丸里面成分可能是止痛药，不是我们一般就开一颗嘛，它里面可能4-5倍的止痛药，然后加上类固醇，当然是有效。是，那可能很快身体就坏掉了。那侯医师请教一下，台湾药研发达，药品一条街大概有10几家的西药房，为什么大家这么迷信要跑到日本去买药呢？日本比较聪明的就是一个复方啦，他比如说他止痛药不会单一止痛药，他可能加了2种止痛，只有2种他都给他一半的剂量，然后他再加上一些咖啡因，就让你觉得心情舒缓。那咖啡因本来就有加强那个止痛的效果，所以他们等于说其实医师也会配成，只不过医师是帮你看过之后帮你配成一些一套的，可是他们是一个合成已经一套，所以他只要吃一颗里面可能有3-4种不一样的成分，这是日本比较聪明的方式。